王强、小鱼儿、仙海少羽这3位眼中的担心并未减少，毕竟他们不是龙卓岩，也不确定楚风是否就成功了。直到龙卓岩开口，对着图腾龙族一顿训斥：“你们真是没用啊，哪里有半点龙族后裔的样子？到头来还是要靠我弟弟帮你们。行了行了，退出来吧，别帮不到忙，反而丢了小命。你们死了没事，别给我弟弟增加心理负担。”图腾龙族众人则是低着头，纷纷退出了阵法。这一幕换作旁人看到，定会惊掉了下巴。图腾龙族那好歹是一方天河霸主，多少人看到他们连话都不敢说，可如今却被人训得跟孙子一样。可事实就是，图腾龙族连不爽的情绪都没有，反而发自内心的惭愧，哪怕他们已经虚弱不堪，甚至有人已有了生命危险。嗡！忽然，一股柔和的结界之力笼罩了他们，使得虚弱的身体开始恢复。图腾龙族众人赶忙施礼，因为是龙卓岩出手了，但龙卓岩对于他们的道谢却好像听不到一样。真是刀子嘴豆腐心，提取真龙之力并不容易，哪怕楚风的血脉完全压制住了真龙血脉，可却也花费了不少时间才将3件宝物中的所有真龙之力提取出来。好在只是时间久，楚风倒是没有太多消耗。真是人比人气死人啊！我这弟弟到底是什么妖孽？龙卓岩走到楚风近前，他周身的结界之力很玄妙，旁人看不清容貌，但楚风眼中龙卓岩则是没有任何遮挡。运气好，楚风道：“确实是运气好，都告诉你危险了，你还敢往里跳，真就不怕死？”龙卓岩问：“我其实也是搏一搏。”楚风道：“搏自己命大。”龙卓岩问：“搏姐姐不会见死不救？”楚风笑道：“他确实是这么想的，因为他知道龙卓岩的提醒是真的，所以他也没把握。但他笃定龙卓岩是有能力驾驭那阵法的，只是可能也有负担，所以他不想。他也笃定，若他出事，龙卓岩不会见死不救，倒也不是盲目自信，而是他觉得他有价值。你这臭小子，连你姐都算计。龙卓岩灿烂一笑，倒也没有生气，反而很是欣赏的样子。姐，够吗？楚风将那收集真龙之力的容器递给了龙卓岩。足够了，多出来的还能给你姐姐我补补身子。龙卓岩笑道。随后龙卓岩大袖一挥，便有一重精密的疗伤阵法笼罩了界善仙3人。随后取出一团指甲盖大小的真龙之力，放入阵眼之中。来，催动吧。龙卓岩指着阵眼的空位说道。这一次只有一个阵眼，是直接将图腾龙族的人淘汰了，还用血脉之力催动。楚风问：“你的血脉之力能压制这真龙之力，效果应该不错，但别太急，这蛊毒也不简单，需要慢慢渗透。不过这3位乃是你的挚爱亲朋，连性命你都敢搏，花些时间，你肯定愿意吧？”龙卓岩问。当然。楚风说话间便想踏入阵眼之中。族长大人，有事发生。可就在此时，却有一位长老飞掠而来，那脸上写着紧急2字。不是告诉过你们，无论任何事都不要打扰我吗？图腾龙族族长则是有些恼火，在他看来，任何事情都比不过祖龙大人的命令，有事就去处理，反正这里也不需要你们。龙卓岩无所谓的道。见状，图腾龙族族长这才将那长老叫到远处，这才询问，因为他不想打扰楚风，也不想打扰龙卓岩。但是很快他却又回到了这里，看向了楚风等人。族长前辈，发生何事了？楚风并没急着进入阵眼，因为他察觉到定然是发生了什么大事，否则那长老也不会进入此地来通报。确实有事，要不你们也看看吧。图腾龙族族长说话间取出了观测的宝物，随后给出了方位。楚风等人观望后才发现，在神体天河的方向出现了奇观。天河之中清晰地看见一个巨大的虚影，虽然不及7界天河那神之时代的虚影，但也非常庞大。而这个虚影乃是一片连绵山脉，山脉中间的最高峰宛如一把利剑，上面刻着5个大字：血脉机缘山。其他都是虚影，而那血字部分则是实体，尤其血字中间部分更像是一道大门。传说中的血脉机缘山，仙海少羽等人皆是面露震撼。是，与记载中的一模一样。图腾龙族族长点了点头。这血脉机缘是啥？楚风不解。是对血脉有好处的地方，尤其是小辈效果最好。这机缘山远古时期便有，不曾想现在还有，但任何遗迹内的力量都是有限的，现在的血脉机缘山内的力量已是大不如前。但毕竟是血脉机缘山，弟弟你可以去看看，只不过你要快去快回，因为你这3位挚爱亲朋支撑不了太久了。龙卓岩话到此处，看向了躺在地上的借天念3人。所以姐姐，那血脉机缘山是真的？楚风问。他明白，关于血脉机缘山，仙海少羽这些人必然早有耳闻，但能确定真假的却只有龙卓岩。
毕竟他是真真切切远古时期的存在，且还不是一般的存在。倒是真的，龙卓言道：“你们去吧，小心一些，我就不去了。”楚风看了王强等人一眼后，便直接进入了阵眼之内，开始催动阵法之力。大哥哥，我留下陪你。小鱼儿走到阵法近前，相比于机缘，他更愿意与楚风待在一起。别，你们留下也帮不到我，有好处咱不能不占。姐姐都说那是真的了，你们先去，若来得及，我去找你们。听话。楚风则是说道。虽说催动这阵法只能他来，但只是走不脱，倒也不影响楚风与人交谈。兄弟，机不机缘的倒无所谓，但是那东西出现在神体天河，远古种族可能也会被吸引去。如今这世道不太平，我怕对神体天府有什么影响，我就必须得回去。王强则是说道。小心一些。楚风则是嘱咐道。王强大大咧咧，但是他是很讲义气的，神体天府待他不薄，这种时候他自然也会惦记。而小鱼儿则是有些纠结。楚风看了出来，则是笑着劝道：听话，你的天赋去了定然有收获，不过把你家人也叫着，需要有人护着你们。我兄弟说的对，远古种族定然也会去。仙海少羽也是拉了拉小鱼儿的衣衫，劝道：妹子，楚风说的对，你留下确实帮不到什么忙，血脉机缘山可是传说中的遗迹，咱们还是不要错过。话罢，更是暗中说道：鱼儿，你不为自己想，也要为我们的家族考虑考虑，那么多族人需要我们守护，我们必须尽快变强。闻言，小鱼儿点了点头，哥，我去。决定之后，王强、小鱼儿、仙海少羽便在仙海鱼族族长等人的庇护下前往了神体天河。但龙成宇、龙木西以及图腾龙族众人却并未动身，非要留下陪楚风。他们确实帮不到什么忙，但楚风知道他们心中有愧，不只是愧对楚风，更是愧对祖龙大人。相比于机缘，若有心结，对修武之路反而更是阻碍，所以楚风便也不劝。拥有观察手段的势力不在少数，血脉机缘山的事情很快传开，各方人马皆是动身前往血脉机缘山。但七界圣府却是个例外，哪怕借天染归来，可七界圣府依旧守在府内。转眼间已过数日，楚风一直待在图腾龙族密地内，只是为了不打扰楚风，如今密地内便只剩下了楚风与龙卓言。期间收到了小鱼儿他们传递来的关于那血脉机缘山的消息，确实各方人马都去了，不止当代修武者，远古种族也去了多个，不仅有熟悉的黄府天族，还有一些生面孔。但是好在小鱼儿他们行事低调，并未暴露身份，也没有与人爆发冲突。当然传递消息回来也不仅是报平安，更主要的是想告知楚风，如今血脉机缘山尚未正式开启，楚风若是这边无碍，可以去找他们。因为从他们观察来看，血脉机缘山内确实蕴含着一定的机缘。至于楚风这边，也总算是将界善仙、摘星道长、界天念三人的性命保住。眼下龙卓言盘坐在座椅之上，不知是闭目养神，还是在修炼。界善仙三人躺在疗伤阵法之中沉睡，楚风立于阵法旁，望着三人，脸上忧愁之色却并未减缓。虽解除了蛊毒，却也只是保住了性命，他们需要很久来恢复，且很难恢复到当初。毕竟他们的修为血脉被剥夺了，修为也随之丧失，如今只是普通人。普通人与修武者区别极大，就算有再多补救的方法，也无法与真正的修炼者相比。何况界善仙和摘星道长，他们的年纪都很大了，若没了修为支撑，寿命自然也会受到极大影响。天知道他们还能活多久。姐姐，有方法帮我那两位前辈恢复血脉吗？楚风看向龙卓言，他所说的两位是指界善仙和摘星道长。虽说楚风姨母界天念的血脉也被剥夺了，如今也是修为尽失，可他不仅年轻，且最主要的是他的伤与界善仙和摘星道长还有区别。界善仙和摘星道长身体被破坏的彻彻底底，以楚风目前的观察和判断，觉得根本无法修复，就算找到合适的血脉，也无法融入体内。这两位算是彻底废了。而界天念是有机会修复的，最多是重新修炼，至少还能保住修炼这条路。破坏的太彻底，就算找到合适的血脉，也很难转移到他们身上。没了修为，他们的寿命也会大打折扣，恐怕活不了太久了。龙卓言睁开眼眸，他的回答和楚风观察的结果一样，可他毕竟是远古时期的顶尖界灵师，哪怕如今修为倒退，可见过的世面，掌握的手段也是修武界最顶尖的。因此这话从他口中说出，无疑给界善仙与摘星道长宣判了死刑。楚风再度看向沉睡的界善仙和摘星道长，眼中满是心疼。这两位怎么会落入界天然手中，且落得这么惨的下场？楚风觉得多半是与自己有关。你已经尽力了，况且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命数。弟弟，
随我去第9道天河吧。龙卓言道：“姐，我还不打算去。”楚风道：“你不去？你不是已经知道你母亲已经进入了第9道天河？莫非你想为他们报仇？”龙卓言问道。3位前辈，是因我才落得这般下场。况且我若不能制止界天染，以后会有更多与我相识之人遭到伤害，我没办法一走了之。楚风说道：“留下也好，说不定你还真有机会得到那神之时代的力量。”龙卓言道：“姐姐，这神之时代您有所了解？”楚风问：“这东西远古便存在了，并且出现的挺频繁的，但从来没有人能够得到其中真正的传承。不过我弟弟有些特别，说不定你有机会呢。”龙卓言看楚风的目光充斥着一缕期待。神之时代，我会尽力而为。姐姐，准备什么时候动身？楚风问。身体调理一下就动身，不会太久。龙卓言道。闻言，楚风知道龙卓言应该不会停留太久了，但楚风也并不失落。有龙卓言撑腰，确实有底气。但龙卓言是意外之喜，之前没有龙卓言，楚风也都好好的。之前只是担心自己母亲安危，楚风才让龙卓言带自己进入7界圣府。如今得知自己母亲安然无恙，楚风也没了后顾之忧。对付界天染，靠他自己，他也有信心。可忽然，楚风神色变化，掌心自乾坤带划过，便多出了一颗散发光芒的珠子。之前楚风在龙溪拳馆内破开了真龙棋盘，因此被龙牧成选中，说有一件事需要楚风帮助。但楚风一个人不行，还需要另外一个人。只是这个人，龙牧成仍在寻找，还将一颗珠子给了楚风，叫楚风帮忙找。按照龙牧成所说，只要那个人出现在一定范围内，这颗珠子便会发光。楚风手中这颗正是龙牧成给他的寻人之物。龙卓言问道：“这种东西自然瞒不过他。”是。楚风点头。看你的表情，似乎是很重要的人啊。反正他们的伤势需要时间恢复，你若有事就先去处理吧。话到此处，龙卓言又补充道：“需要姐姐陪你吗？”楚风刚要回答，图腾龙族族长飞掠而来。他来了之后，先是对着龙卓言施以一礼，拜见祖龙大人。龙卓言却道：“有话快说，另外说过多少次，我不是你们的祖龙大人，下次叫我龙大人。”是，龙大人。图腾龙族族长明明也一把年纪了，可在龙卓言面前却如小孩看到长辈一般拘谨，连喘气都不敢不均匀。楚风，我若没记错，你有一个朋友叫龙小小对吧？你们还一同刚参加过我图腾龙族在圣龙遗迹举办的最强试炼。图腾龙族族长走到楚风近前：“小小是我过命的朋友，前辈是发生什么了吗？”楚风隐隐间察觉到，必然发生了与龙小小有关的事。苍穹仙宗余孽以为苍穹仙宗被灭是我图腾龙族做的，便偷偷攻打我图腾龙族领地，如今已经被我图腾龙族全部抓获。而其中一位苍穹仙宗余孽带着一位弟子，正是龙小小。我记得龙小小与你是朋友，所以便没有处置他们，而是命人将他们全部带到了总部。图腾龙族族长说道：“前辈，他们现在何处？”楚风问道。“已在族内。”图腾龙族族长道。随后，图腾龙族族长便为楚风带路。他们离开这座密地，直奔龙小小等人关押之地。而越是靠近，楚风手中的那颗珠子越是明亮。莫非这珠子与小小一行人有关？楚风心中泛起嘀咕，